兰胜。樱空师，你是卡索的弟弟啊，太好了。这样看来，你将来还会嫁给一个你讨厌的人吗？你胡说，我绝对不会嫁给你的。如果人鱼族非让你当兵后的话，我请你就好了。我才不想当皇后。你是人鱼公主，谁当了王你就要嫁给谁，这件事情不是你说了算。And I feel so cold.